因为小猴子的顽皮，导致小主人摔倒受伤。小猴子很自责懊恼，他还能和小主人愉快地玩耍吗？这天，妈妈把妹妹交给小猴子照顾，但由于小猴子玩得太过入神，不小心碰到了妹妹，导致他磕破了膝盖。直到第二天，妈妈才发现妹妹受伤了，而此时的伤口已经结痂了。看着妹妹的几处伤口，妈妈很是心疼。她告诉小猴子，妹妹是因为你的调皮才受伤，你要学会跟妹妹道歉。小猴子看着妹妹的伤口很是自责，他也意识到了自己错误，想要做些什么弥补自己的过错。于是他跳下床，用尽全力打开柜子，然后拿出抽屉里面的药水。小猴子示意妈妈帮妹妹擦拭伤口，妈妈也知道小猴子想要用这种方式弥补，所以暖心地安慰小猴子不要自责。妈妈准备给妹妹擦药水，小猴子很是着急，他害怕妹妹会疼得难以忍受，所以很想替妹妹承担所有痛苦，然而却无能为力。小猴子看着妹妹吃痛，急得不停地挠腿，他知道妹妹很痛，所以立马上前呼气，以缓解妹妹的疼痛。然而妹妹还是因为忍受不了疼痛哭了出来。看到妹妹痛苦的样子，他急得焦头烂额，不停地用手抚摸着妹妹，安慰她不要害怕，然后不停地对着伤口吹气。看来小猴子真的很担心妹妹。此时妈妈趁妹妹不注意，帮她擦拭另一条腿的伤口，因为妹妹痛到不停地乱动，所以将她抱在怀中。而小猴子见状，也立马跳进妈妈怀中，然后抱着妹妹给她安慰。小猴子满眼都是妹妹，没想到她竟然是宠妹狂魔，根本见不得妹妹有一点伤痛。妈妈告诉他们要注意安全，在玩耍的时候也要保护好自己。她告诉妹妹，小猴子也不是故意的，要大度的去原谅别人的过失。劝诫完后，便让他们自己解决矛盾。妈妈离开后，气氛显得有些尴尬，他们彼此都不知道该怎么做。但小猴子率先打破了这样的尴尬，他先抱住妹妹以求原谅，可妹妹却没有理会，甚至还有些不耐烦。可小猴子鬼点子多，不停地在妹妹面前卖萌。随后他开始为妹妹整理头发，妹妹也被小猴子的行为逗乐了，慢慢的有了笑容，开始和小猴子互动。小猴子的动作十分温柔，他很想用自己的行动表达自己对妹妹的爱，因为猴子之间就会互相抓虱子以示友好，他们也不会像峨眉山的猴子那样粗暴。妹妹对小猴子的行为很是满意，他们之间很快就没有了隔阂。小朋友就是这么简单，矛盾很快就会烟消云散。妹妹一把抱住小猴子，友好的将他搂在怀中，还不停地拍打着小猴子的后背。或许她想要用这种方式让猴子不要太过自责。妹妹也是十分的暖心，她也想给予小猴子更多的关心和爱护。小猴子也是感受到了妹妹的关爱，不停地回应着妹妹。他很开心也很兴奋，因为妹妹经过这件事之后成长了很多。妹妹的童年真的很幸运，她在小猴子的陪伴和照顾下过得十分幸福。小猴子也在教会她如何成长，相信她以后一定会是个快乐的小女孩。这么懂事，这么乖巧，这么有灵性的小猴子，如果你也喜欢，不妨在评论区留下你的夸奖吧。